大家好，我游刃有余小伟，我今天跟德哥来到家宝，然后我今天的目标就是先让我的小白干排湖，因为德哥这一阵子来钓的也都还不错。那今天这边非常多人，可能是天气转好，那转好通常好像比较会有，而且这一阵子听德哥他们说。很多渔船都靠我很近，都在这边抓鱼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有不少的鱼有可能有靠。那现在大概11点，那涨满的时间大概是2点半左右。我们买好吃的，我们先吃，然后吃完再开始吧。然后之后有鱼货的话，再拍给大家看。Nice，各位，德哥开舞了，我看一下是什么鱼哦。龙虾吗？德哥开湖五仔鱼，哦，然后它身长大概破30。然后现在在咬了，我们要赶快加油了。然后他钓的钓法是单钩这样，然后虾了。今天是中潮，然后很流，不是那么好定。因为钓的人比较多，我也不是很敢一直放给他流。我们说看看哦。希望我今天也可以中一只，然后跟德哥刚好一人一只。没有咬。潮汐大概是涨8分有了，水有点上来了，我稍微要往后退一点。那我现在就是一个用吸管单钩嘛，然后一个是用三钩的金钩，白色这个就是用三钩的金钩。竿都有咬，各位现在大概是差不多7、8分退，然后来说说看，看是否有机会，因为我现在。小白干，我是用虫，然后现在这根是用那个单钩，然后用虾仁。那虾仁单钩这个后来一开始来有消饵啦，后来就几乎都没有。一样没有消饵，
们搜一下虫的这个好了。然后现在这边钓客也几乎很多人都收了，钓的人变很少了。一样有消饵，但是没有中鱼啊，几乎都吃尾钩了。稍微被咬的感觉，但是，没有拉走。我说看好了，刚换一个新的饵，因为那个饵已经放很久了。没有，没有被咬走。应该没有了，没什么感觉，也没什么重量。今天的状况真的还是不好。啊，吃尾钩从来在。今天的战绩就是德哥中那只五仔，那中那只五仔之后就都没了，然后是有咬啦，可是咬我的状况其实并没那么好，那用小钩几乎是还蛮小饵，但是单钩的部分几乎是都没有什么在咬。那现在也接近快六点了，那我跟德哥也准备要回家了，所以我今天小白杆还是继续敲龟，真期待它能尽快开。然后今天目前我看到的战机真的就德哥起那一只，那左右其实也都没有人起。那今天的影片谢谢大家观看，如果还喜欢的话，麻烦订阅、分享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谢谢大家，大家拜拜喽。